大家好，我是依琳。今天我们去哪里？还有小豆豆也一起去哦。我们去埔心牧场，和长辈出来走走，让豆豆看看小动物。豆豆，豆豆 ，Hello。有没有看到豆爸的父爱？豆豆就是我们家的小宝贝，每个人都很疼他，可能这就是缘分哦。我们去搭游览车，在园区逛一圈。你也可以租4轮脚踏车，因为脚踏车进不了动物区，所以我们就不租了。我们出发啦 ，Go Go Go！风景好美哦，还有大自然的凉风。你们看小豆多享受啊！假日带小朋友出来走走，也是一个不错的活动。园区还可以玩水，还有水上脚踏车。这里还有露营区，过来拍拖露营也不错哦。豆豆跟阿妈散步。对呀，今天好天气，难得出来北京农场走走，带着儿子跟长辈。我们家小豆很喜欢草地。豆豆，你头发长了，回去要剪头发咯。哎呀，搞笑！哎呦，阿豆，你在骑马吗？对呀，超可爱的豆豆。镜头一转，我们去看动物咯。阿豆，你今天在哪里？你在看牛牛吗？每次看到豆豆可爱的动作表情，
都会觉得一切的付出都是值得的。我跟他有一种切割不断的感情。其实我从小就很怕狗，因为我小时候被狗咬过，从此之后我就很怕狗，也从来没有想过自己会收养它。我看到它的那一刻完全没有害怕，心里只想着我想要照顾它，我要给它一个家。它刚回来的时候很丑，而且还包着尿布，两边大腿的毛都变成黄色，而且很怕人。现在越来越可爱了，我会在家帮它洗澡、剪毛，虽然不是剪得很漂亮，但这样才是我们独一无二的儿子啊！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